有没有听到这个摇臂的声音跟拖拉机一样哦？这应该是我年内做的最后一台摇臂异响了哦。如果遇到这种声音的话，一定要及时的去检查哦，要不然的话，它很大可能就是会扩大损失。处理这种异响哦，对我们来说是非常小的事情哦。接下来我们就盘它了。发动机异响找到了哦，就是这个摇臂的问题哦。拆下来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看到没有？就是因为这种细滚针磨损造成的间隙过大哦，才会有这种哒哒哒的声音。那么这个车子两边各有一个损坏哦。那么改进型的是什么样子的？给大家看一下。看一下这个改进型呢，就是把这个滚针加粗了哦。这个换完以后呢，后期就不会再出现这种问题了。在这里给大家提几点建议哦。首先一个是摇臂既然存在 bug 哦，建议全部都换掉。第二点，好多修理厂都会建议哦，我们换这个摇柱哦，实际上完全没有必要。第三点是什么呢？这些配件我们通通都换进口大众的就可以了，区别在于外包装哦，其他的一模一样的，因为它本身就是进口大众的发动机哦，价格却是天差地别。处理这个异响是非常简单的，除了对这个证实哈，但是有一点要记得，一定要尽早发现，尽早的去处理它哦，要不然这个摇臂掉下去的话，就会无限扩大我们发动机的损失，这样就非常划不来了。